带你出去兜兜风，然后一起去海边。海风吹乱你的头发，让我亲吻你香肩。我看着你的眼睛，一不小心动了情。你的笑容让我心慌神怡，有一点眩晕。如果说爱你，我肯定是最嚣张的。今晚为你包的茶点是最高档的。我喊到放的美球搏命模仿肖邦的。走到现在靠的实力不是包装的。你晓得噻，我平时都听 Turbo， 哥们儿不是那些崽儿脸上分儿多。只有你能让我认输我手二货。在你的面前我故意是个耙耳朵。这样以前的我还会担心犯的。